兄姐妹在旧约圣经里的人物，像大卫和扫罗、以撒和以实玛利、雅各和以扫，他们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不是他们有什么特别的才干或好的条件，或他们是否是有多软弱，很重要的是他们的不同在于是否真信神的应许而按神应许祷告的人。其中一个我们很熟悉的人物就是大卫了，我们都知道他的故事。上帝在撒母耳记下七章那里祝福了大卫说，现在你要告诉我仆人大卫说，万军之耶和华如此说，我从羊圈中将你招来，叫你不再跟从羊群，立你做我民以色列的君，你无论往哪里去，我常与你同在，解除你的一切仇敌，我必使你得大名，好像世上大大有名的人一样。然后在十二节又说，你受属满足与你列祖同岁的时候，我必使你的后裔接续你的位，我也必坚定他的国，他必为我的名建造殿宇，我必坚定他的国位直到永远。这是上帝祝福大卫的话。主在大卫是个牧童时就呼召了他，并赐予他和他的后裔立永远的约。今天主给大卫的应许也是给我们的吗？虽然我们看大卫的故事很精彩，但其实主为何将大卫的故事记载在旧约，也是将我们得掌了同样的应许。因为主的应许是赐给我们蒙呼召的儿女。其实只要我们现在恢复大卫的生命和应许，无论是在读书的、做工的、做家庭主妇的，就是成为蒙神重用的荣耀器皿了。所以我们一起确认神在基督里赐给我们儿女的绝对的应许是什么呢？第一是主必与你同在，第二是主必使你成为万福之源，第三是主必接着你的生命赐恩赐福给你所爱的人。这是神对儿女生命的美意，甚至不在于按规矩或虔诚的生活或积善功德，这些法利赛人、佛教人都会做，但真正儿女的生命的美意乃在于活出基督。活出基督不是死板的遵守神的话，乃是活出神的话。无论我是好或不好时，借着主的话经历神无限的爱、恩典、怜悯、能力、智慧、万福之源的应许与我同在的。所以神的应许不是抽象的，我们乃是要实际的经历神的应许。就是当我们看见儿女所拥有的一切条件、经历、关系、事情都与神应许的成全有关系的，我们每一个人所拥有那独特的条件都是在建立基督永远国度上绝对需要的，一个条件也不可缺少，也没有贵贱的差异的。因为每个人的不同背后其实拥有着独特的生命联络网，好像一个人曾经是个吸毒者，被主呼召后，神特别叫他遇见同样经历的人，然后能够祝福他们。比如我是一个比较安静的人，不太会说话的人，开始认为安静不太好，但是这是神给我的条件。接着我的安静和不太说话的条件，主仍然能够使用我，能够带给跟我同样的人安慰。所以无论在工作上、学业上、感情上或任何的情况里，都是神接着我们所拥有独特的条件和生命成为万福之源。所以不需要改变自己，因为我就是我了。若要改变，就是接着神的应许改变我们的心灵，叫我们慢慢死去自己，更能爱神爱人。所以我们认识神的应许之后，要继续发展在祷告里，因为应许不是头脑的认识，乃是要成为你祷告的应运。怎么样的应运呢？第一，
有应许的祷告是会得着圣灵的光照，也能看见听见神。第二，有应许的祷告是会在祷告中看见自己是儿女最成功的条件。什么成功的条件呢？就是在自己的条件里，以神赐我权柄的儿女，神与我同在，神必赏赐我而出发的祷告。因此在任何条件和情况里都能蒙应允。第三，有应许的祷告是在祷告后清楚看见神的带领、帮助、供应、成全的证据。第四，有应许的祷告是会越来越会看透万事，能与神同行。所以其实应许是带领我们祷告，祷告是带来证据，然后证据就会带起每天的新恩。今天我们开始愿意按神应许来祷告，成为今日的大卫，就是喜爱自己的生命的主，也愿意顺从主的带领。所以每当抓住神的应许来祷告时，不管自己多软弱无能，主必会向我们显明他的美意、慈爱和全能。我们所爱的人也不要被他们目前的软弱受影响，按神应许祷告时必会得着感谢、盼望、祝福、等候、和睦的心，然后万民也因你生命所活出基督宝贵的应许而被吸引过来，就像主应许大卫一样，我们就已经是最成功、最幸福的儿女了。